海内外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很高兴和您相会在今天的《中国文艺》，我是盛楠。俗话说，人间最美四月天，折柳踏青，清明将至，在我们欣赏美景的同时，难免会怀念起那些离我们远去的亲人和朋友。在这一周的节目里，我们将推出清明系列节目《最好的纪念》，让我们一起缅怀那些离开了我们的文艺名家们。他们的表演曾为我们带来了欢笑，他们的歌声曾抚平我们心中的乡愁，他们的文字曾为我们创造了一个江湖，他们的音乐曾为我们传扬了一个世界。让我们在这个春和景明的时节一起怀念这些艺术家们。敬请收看中国文艺清明系列节目《最好的纪念》。相声表演艺术大师施圣杰是相声大师侯宝林先生的关门弟子，在青岛的一次演出中，施圣杰表演的节目《肝胆相照》，侯宝林先生看过之后对施圣杰赞不绝口，并要收他做徒弟。要知道，在此之前，侯宝林先生已经30多年没有收过徒弟了。而改变施圣杰命运的那一年是1984年，那一年施圣杰先生刚刚31岁。2018年，身患癌症，久未登台的施圣杰，来到中国文艺周末晚致敬经典的录制现场，回忆了这段往事。媒体啊，联合举办了一个叫《中国相声新相声艺术评比》。我们演出完了之后呢，第二天他们有个研讨会，就听那个楼道啊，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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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散会了，散会了一个记者叫田维贤。他直接到我的房间来，他说：“圣杰，我告诉你个好消息，侯先生有意收你为徒。”您信吗？当时我不信啊，我说那不可能。侯先生在我心目当中，那是高不可攀的，因为他一直是我的偶像，这种偶像呢，我是可望不可及的，我都不敢跟侯先生说话。怎么会收我为徒？怎么引起的话题呢？是。后来田维贤老师就说，他在会上以你作为范例，就重点来讨论你的表演和创作。当时有的记者呢，根据他这个话题呢，就提出了一个种疑问，说侯先生，你这么喜欢施圣杰，你是不是有意收他为徒啊？侯先生说，我倒是有意，我不知道他愿不愿意。哦，大伙儿都乐了，我当时吓着了吧？我说不可能。他说你不信，你去问问侯先生刚回房间，你去问问。您去了？去了。头一回那么大胆啊，没说过话跟侯先生，头一回敲门，老头在那写字，我一进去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问我，我说师傅，我就给跪下了。侯先生把我搀起来，哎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我有点激动，对不起，回忆往事，我也很亲切。给我搀起来了，他说你听说了。我说我听说了，我太幸运了，我太幸运。他说儿子，我收你啊，不是咱爷俩的个人问题。你师父没了，我第一个师父启蒙老师是朱向臣先生。你爸爸没有熬过来，你得有人领你啊，你得有师父啊，所以我收你为徒是相声界的一件大事儿，不是咱俩个人的事儿。这样就决定了，我拜侯先生为师，我成为侯门的关门弟子。1984年，在青岛的拜师仪式上，侯宝林现场泼墨，赠送“贵在创新”4个大字。从此，施圣杰正式成为侯派相声传人。施圣杰和侯宝林的儿子，相声表演艺术家侯耀文，情同手足，两人在相声学评剧中一个唱一个演，只言片语却笑料不断。我就不信你不哭。我就是审查艺术的，我哭什么劲儿？我拿这干什么？我你一会儿就得哭。你唱，你忘惨了唱。我不信把你唱，把你们家那惨事你都想起来。注意听，好好唱，唱的悲一点啊！真的啊，你要唱不悲，我哭不了。真的，其实你唱多悲我都哭不了。你就尽可能的，你有什么惨事你都想起来一块唱，把它哭出来，真的别憋着，憋着不好。你还有话吗？没了，你唱吧。注意听啊，我就不信他不哭。我这哭哪儿去？
哪儿的事儿啊？大大的风啊雪也寒天哪、啊、娘想。这你看，这不哭了吗？你谁哭了？你怎么往哪儿弄？这不是哭多厉害？哭谁哭了？那你干嘛呢？乐呢。你什么模样？奇怪，怎么呢？怎么侯先生这乐比哭还难看？你管我什么样呢？反正我就不哭。你一会儿就得哭。我就不哭。我不信你不哭。瞧见什么了？我就哭。娘想娇儿也不免想娇儿，想的我肝肠儿痛断，盼娇儿啊，盼的我两眼望穿，那儿在家每日里围着娘转，不再见呐、啊，抱在怀，耍笑，儿儿晚，那儿会说，又会笑，亲着娘的呀脸，那一纵啊，那一件斗套，娘喜欢最可恨，儿的富豪是他不干好吃喝呀，好穿戴又好耍钱，可恨他骨肉情完全都不念，也不知啊将娇儿埋在哪边。那我只说今生是难见儿的面，要相逢啊无非是在那鬼门来爱爱关内，哎呦呦，我那难见面的儿啊，哎呀，我那好难见的儿啊！啊！你怎么哭泣没完了？下届评委没我了。哈尔滨那郝市长，相声《郝市长》是施圣杰的成名作。在1981年全国曲艺优秀节目调研中荣获1等奖。在这个作品中，施圣杰音调脆甜，形象清新可喜，
他的表演风格一下子就吸引住了观众，并开始在相声界崭露头角。施圣杰在1985年被评为十大笑星之一，他在演唱方面的基本功扎实，唱戏唱歌他都能信手拈来。我大爷在过去开了一个肉铺子，那还是旧社会解放前，是他还年轻，开个肉铺子找了一个学徒的，爷儿俩在这照顾生意。有一天呢，来了个中年妇女要买肉，哎，掌柜的，给我来1块钱肉。阿兴，小立本儿，哎，等会儿，哎，这小立本儿什么意思？就是那学徒的，他叫小立本儿。哎，小立本儿，给你大奶奶嘎1块钱肉。哦，打肉，哎，嘎1块钱肉。切好了。是。掌柜的，再给我来1块钱油。嗯。阿兴，没得关系。哦。小立本儿。再给你大奶奶嘎1块钱肉。哦，1块钱肉1块钱油，切好了包好了，嘎交给大嫂。啊，大嫂要跟我这大爷开个玩笑。开什么玩笑？他就给了1块钱。那不对呀、我大爷接过钱一数，不对。哎，这个大嫂子，你急这个钱是不得。不对，你是急了又欠，你没急又欠。那不给你肉钱了吗？不是不是，又欠。又欠你是急了对吧？又欠你是急了，可是你没急又欠。区别不开。掌柜的，那肉钱给你了。是啊，你不是，你没听明白，咱知道你是急了又欠了，对吧？是，你是急了又欠，可是你是没急又欠。不是有钱，咱不是有钱，咱们就明白，不是啊，你不慢慢学啊，慢慢学啊。这个有钱呢，你是没急。哦，有钱没急呢，可是急了又欠，又急了又欠了，急了又欠了，对吧？急了又欠，可是你是没急又欠，又欠你啥不要了？嗨。越挤得越坏，他分不清了。就这口音啊，爱唱京剧啊，就这个口音唱京剧。名票，嚯，有一出传统的京剧叫《桑园会》。哦，这是好戏呀、又叫《秋胡戏妻》。对，唱起来很好听。你学两句。一唱这样，马来扛塞扛一塞的筐，秋胡。大马奔家乡，行人路上啊马蹄忙，坐立在刁难永不忘，见一位大嫂我手半丧，前影儿好像罗氏女，后影好像啊我妻房，本当向前讲起人且慢呐、况且况且的况，不忍了民男女罪非常。哦，四十味儿，前来接那礼。这段我爱听，是不是这么唱？是这么唱。我大爷那口音不行，他给改折了。改什么折呀？本来是江洋折。对呀、他改成一七折。这一七折他怎么唱的？这一叫板您听着就可乐。二他妈妈被马呀，哟嚯，就这么叫板。况在这况，秋胡打马是奔那家呀里，行人的路上是马不停蹄，都是因家呀贫难度一呀，因此想我是撇家撇业撇母了又撇妻，在一到了曲馆里呀，曲王爷见了啥事龙心喜呀，他名字那是头戴乌霞，身穿蟒袍，腰横玉带，举灯草穴，坐过了菜草里呀，他名字探了母回家去，早已那个回也家的早回草我里，行一不来，绝在
上院夜里我是见一位那么美大嫂，她的身上穿的是蓝布褂，她的腰中系着的挺布裙，手把嗓子落嗓音，她是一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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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落到了雪篮里呀。前影儿好我想罗妇女，后影儿好我想咋得起，本当向前将起印。哎呀，二他妈妈且慢呐，怎么着错印了你那女是咋的？哎，这位大嫂子，你是急了又添，你莫急又添，他又想起来了。我看得出来，1987年施圣杰、于福生表演的相声《小鞋匠奇遇》荣获中国首届艺术节金奖，入选新中国舞台影视艺术精品系列光盘。这段相声中的小鞋匠揭示了不拘一格匠人才的道理，成为施圣杰的代表作之一。边走边吆喝，您怎么吆啊 ？Please let me mind your shoes。哎，不许骂人啊！没骂人啊？你刚才怎么说的？Please let me mind your shoes， 你让大伙儿听听，破烂的卖不卖你是小舅子。你说你这不是骂人吗？不是，你没听明白。怎么？刚才我说的这句是英语啊，请让我为您修鞋。哦，英语一说就是 Please let me mind your shoes。你看我老听着像破烂的卖不卖你是小舅子。你不懂英语，你这不，你干嘛用英语吆喝？你对我不了解。什么？我从小就喜欢英语。哦，学英语我都学入了迷，有的时候说着说着话，这英语自己就溜达出来了。溜达出来了，我就是太喜欢了。哎，你英语说得这么好，你可以毛遂自荐呢。别提了。怎么？我曾经去过几个单位的人事科，都因为我一没人情二没文凭被他们拒之门外。嗯，是有这种不正常现象。过去每当我奔波了一天，身背修鞋箱走在回家的路上，眼望着朦胧的月色，迎着刺骨的寒风，说句心里话，我真有点心灰意冷。你看，月亮走我也走，我背鞋箱到街头，到街口毛遂自荐遭冷遇，永无之地何处有，何处有，他天上云遮月，地下水不流。月亮月亮你听我说，难道我只有把鞋修，把鞋修，把鞋修。Please let me mind your shoes。 他这英语又溜达出来了。你说你这么说谁听得懂啊？你还别说，那天我刚这么一吆，我真过来一个找我修鞋的。是吗？ Spike a new sofa for me please。 他说的什么？给我打个前掌行吗？哎呀，真遇上知音了。来的这个人说，小伙子啊，我可谈不上知音。哦，不过英语我倒是懂几句。你英语这么好，干嘛还修理皮鞋呀？就是啊。我说修鞋不是不要文凭吗？没这个专科。那个龙江贸易公司正在招聘英语翻译啊，我推荐你，你愿意去吗？啊，那可太好了啊。不过你是干嘛的？忘了介绍了啊。我姓钱。哦，我是那儿的人事科长。搞人事的。哎呀，你是搞人事的。嗯，太好了，给我办点人事儿吧。你这么说话不好听。不好听啊？就是凑合着听吧。啊，这几年搞人事的我见过几个，差不多的都是说的好听不办实事。你也不能看得太绝对。钱科长也这么说。嗯，这样吧，我观察你好几天了。就是那个星期六啊，你去考试，我先给你报个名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叫什么？我叫戴业。戴业？对，姓名戴业，
性别男，年龄25，民族汉，家庭出身贫农，本人成分学生，政治面貌团员，文化程度初中，有何特长？修鞋，家庭住址哈尔滨市南半区吴门路，找不着道，别死牛胡同，对不上号。你这背台词儿呢？你到哪儿都这一套，我早就背熟了。哦，你常说说着话呀，鞋掌也打完了。钱科长问我多少钱，你怎么说？哎，算了，我还什么钱不钱的？你对我这么热情，就是，我也没什么表示的。鞋掌钱少算点，要多少？给50吧。50。1973年，丁广泉在老作家苗培石的引荐下见到了侯宝林先生，后来他正式拜入侯宝林先生门下，成为了侯先生的第7位入室弟子。但是这位相声名家却似乎有些不务正业，自从他1989年收了第一个洋学生大山开始，就一发而不可收，被外国学生亲切地称为中国爸爸。在1989年元旦晚会上，由星海、大山表演小品《夜归》，讲述了丈夫许大山因工作忙晚回家被妻子拒之门外的故事。两个外国演员一开口就乐坏了观众，而这个小品的出现离不开丁广泉的辅导。外国朋友参加电视节目还要说学逗唱，在如今已经不是稀奇事，但是在上世纪90年代，这些异国的面孔在电视屏幕上频繁出现，正是因为有这位洋教头。我和这帮孩子们之间，这帮外国孩子们之间结成了一个深厚的友谊，我们这变成了这样一个圈儿。那么进入这个圈儿的人呢，就不想跳出去，进入这个圈儿呢，就感觉到了一种温暖，感觉到了一种像中国有了家一样的这种感觉。哎，大山呀，你看大家这么喜欢你表演节目，这样吧，咱们俩给大家说段相声。我们就别说相声了，这不说相声干嘛来了？我们来一段数来宝，好不好？来段数来宝，不行不行不行，怎么不行啊？数来宝你可演不了。为什么演不了啊？你数来宝那玩意儿，你得有乐器，你得有那七块板啊。谁说没有啊？这不是吗？呀，不就这个吗？哦，这么说你还带着呢？随身带着呀。嘿，你干嘛老带着它呀？你不看这什么年代啊？啊，朋友们，我们说真的，嗯，我们每个人呢还真说不好会在什么地方在什么时候遇见到这种情况。什么情况？突然间出乎意料，需要你来一段快板，说个数来宝什么的。要饭呐？您要过饭呢？我配要。开个玩笑。喜欢这个？那我跟你说啊，以前呢，确确实实从传统的来说，它是一种要饭的。哦，可是后来呢，已经发展成为一种艺术了。对，所以呢，这个打板也不是一般的人会打的。我会打啊，会打吗？啊，您听着，怎么样？这还行啊。哎呀，我还真不知道，大山。嗯，这是你跟谁学的呀？没学过。没学你怎么会啊？生下来就会啊。这叫胎里带。这事儿我可没听说过啊。没听说。不是现在有胎教吗？怀孕的时候听带子呀，啊，听点古典音乐呀，莫扎特、贝多芬呢。对呀。我妈不听这个。你妈听什么呀？高凤山、李润杰。他倒没听见那张常来啊。没赶上。是什么没赶上？没听说怀孕要听快板的。哎，就爱听这个啊。喜欢听这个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咱们要说数来宝啊，恐怕你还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光会打板，嘴和板的配合非常难，你得有词儿啊。我有词儿啊，你听听。你来了，数来宝，我有水平，老外里我是第一名，我这个人才很稀少，全世界都很难找，申请了专利受保护，您听了千万别嫉妒。呀，还有点意思。怎么样？哎呀，我不嫉妒不嫉妒啊，这还真不错，不过这还是不行啊。为什么不行啊？你没懂，这个数来宝不是说你在家里背好了词儿，什么一段绕口令啊，给大伙儿说呀。那还怎么说呀？数来宝讲的是三快。哪三快？眼快、心快、嘴快。哦，眼睛看见什么，心里就得编出词儿来，嘴就得唱出来。
那我现在看见的就是观众。哎，你能唱观众吗？我唱唱观众。你来了。打竹板数来宝，今天的观众真不少，他们个个文明素质高，北京人就是醇厚朴实最好教。全中国从东走到西，我发现今天的观众欣赏水平数第一。啊哈哈哈！哎，看看怎么样？哎，这词儿还真不错。哎，你看这姑娘乐的嘴都合不上了啊！为什么那姑娘开心笑开颜？为什么？因为她在外企工作挣美元。是吗？再看那小伙多神气哦，炒股他赚了大把大把的人民币，是不是这样？哈哈哈！好词儿，好词儿！哎呀，编的还真不错。哎哎，看见我了吗？看见了，我唱着您。来来，好。嗯，我想想啊。嗯，您是相声表演艺术家。来，我打起竹板把您夸，活泼可爱的小老头儿，还是一个洋教头。嗯，不看我的脸，专看板儿。您这人有点缺心眼儿，挣钱挣的不大。不，停。像话吗？这个这怎么不像话呀？啊，把别人说的都这么好，一到我这儿我变得缺心眼儿了。我知道你是干什么的，你不都说相声，还培养了一帮外国人吗？洋教头，我都说完了，不就这么点事儿吗？还说什么呀？不是你呀，你得深入的挖掘一些。还有什么可挖掘的？你不能光说我舞台这点事儿啊。还哦，台下还，你说别的事儿啊？你下海了？也有买卖。是吗？做着买卖了。我唱唱您的买卖。唱着买卖。打竹板响连声，他做了个买卖，卖大葱，卖大葱，还卖大蒜。卖。怎么了？什么词儿啊这是？啊，一唱我这买卖我就卖大葱啊。还有大蒜呢。不，辣椒我也不卖。那非给我弄农贸市场去怎么着？卖什么呢？不是，我跟你说，我做得大点的买卖。大买卖，哎，我知道了。来，打竹板卖大布，他开了一个棺材铺。棺材铺，棺材好，一头大来一头小，装上活人受不了，装上死人跑不了。哎，把你装上准保好。